大家好啦，欢迎收看 You Too Me Too 高中生烦什么，我是廖妹仔啦。哦，今仔日吼，伫阮这个网络的时代吼，一个人一支手拢有一支手机啊吼，啊到底手机啊内底拢是装什么 app 咧？妹仔，我这个足好奇的吼，所以咧，咱今仔日要上街来出席迄个路人吼，看因的手机啊，拢到底是咧装什么吼？那是惊。那想要请问这现在两位帅哥，你们手机里面都载了哪一些 app 呢？给镜头亮相一下。好，当然是 FB、IG 跟 Line。还有 YouTube 最常用的，对，必备 的还有吗？然后还有就是玩一些小游戏啦，激斗峡谷，对，一拳超人，对，现在当很多了，现在工作比较忙。那如果你这些游戏只能选一个玩，其他都要下卸载卸掉，你会选哪一个？小孩子在做选择。OK， 全部我都要，好不好？其他你玩多久了？哦，我这个从过年的时候刚用的时候，大概每天都在听嘛。每天都在听，洗澡也放得了。我也是睡觉，我要听到睡着哦，睡醒还开着，还在聊。我也是比较偏游戏的啦，游戏类的，对一些大家都有的社交。为什么会有宝物交易啊？这是也是游戏的，在游戏做买卖的。哦，在游戏做，它是真的有钱还是没钱？是用台币去做买卖。真的假的？它就是可以，比如说，买游戏上面有虚宝的东西。哦，那你最喜欢的游戏是哪一个？逃跑卡丁车。女生先好，女生。女生。Yes， 这是什么？这个吗？这是相机。哦，相机，我可以看一下吗？啊、我第一次看到这个。请问姐姐，美机会不会太大了？它很多美妆的功能。美妆功能，所以你都素颜拍照这样？对啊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天天过马路。我可以看一下吗？就是过马路，然后不要被撞到。哦，这样子是？你看这个死掉。请问这位是谁？请问你桌面这位是谁？哎，这个眉毛，来，请问这是什么？你们两个合照，然后做成一个图，这样。对。我爱张美。要这样欺负我这个单身狗，对。请问你的 LINE 都不用回人家的了，我靠，我超爱的。可以看一下。我看一下，看一下你的群组吗？宝宝、老婆，哎，等一下，你为什么会有一个宝宝、一个老婆？你为什么会有两个？来看一下，哎，一个宝宝要一起加油，老婆传了贴图。为什么你可以笑那么开心？宝宝是我们的朋友。你们的朋友为什么叫宝宝？他自己的名字叫寶寶。为什么要置顶？你的置顶，你的宝宝还在你老婆上面呢。因为他们两个刚才聊天完。盯一下，好不好？盯一下。同学想要请问一下哈，你这个手机里面平常都装哪些 app？ 喜欢 Super Junior 哈。看到这个是谁？这个是银赫，对不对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就是像看一下，看漫画，韩国漫画。那你有没有最喜欢的漫画？最喜欢漫画，最更新的这一部哈。我喜欢追剧，你很喜欢追剧。那你追剧都用怎么看？我都用 LINE TV。对，你喜欢看 BL 对不对？对啊。哦，抓到我们家素焕哥哥最近也会有一个 BL 剧，可以去追踪一下，他很帅哦。那你最推荐的哪一部？永远的第一名。永远的第一名。那个林子闳跟那个。哦，啊，不是最近出了那什么第二名的吗？对，那你觉得 BL 好看在哪里？就会男就很激情，然后就很兴奋。可以换背景吗？不可以换背景，来不及了。OK， 这个桌布我喜欢。我们来给镜头看一下甜蜜幸福，看到没有？那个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两个人是什么？再见。你要从九个坏男人当中挑出你的真爱。小。你这些游戏里面，你最喜欢哪个游戏？明星三缺一，明星三缺一，平常有打麻将的习惯，对不对？有。哎，你都选哪一个明星？我现在是蔡康永。你现在蔡康永？因为他是不用钱的。康永。那你呢？你要选哪一个？我没有，我就有哪一个用哪一个。漫画人，你平常都看哪些漫画？有没有推荐给大家的？进击的巨人。那你最喜欢哪一个角色？约翰，就是一般人会用的。OK， 好，我来看一下哦。发票怪兽是对发票的吗？哦，对。然后它可以。看一下，就是还有好可爱哦。那你有中过吗？有。你中过最多多少？一千。分享一个你最愤的粪便。三体啊，三体。来，等一下。他就是一直滑，然后就沉你，然后就这样子。最近载的游戏，
原神，这是手游。手游，对。在玩什么？有点像是塞尔达传说。购物都是用哪一个购物？用 Momo。 为什么你会想要选择 Momo 呢？你觉得它好用的地方在哪里？因为 Momo 它有那个快速到货，然后我就是马上想拿到，24小时的那种，对不对？对，就隔天早上就会直接上。早上下单，下午就来了。哎，桌面给大家看一下。我很这页蛮整齐。17直播，你有在直播吗？还是你在看人家直播？我是看人家，但我最近有一个玩一个很好玩的。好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来一个 Catch and Shot。哦，给大家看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认真玩一下，所以不可以被他追到，你要赶快传给下一个。是不是很无聊？很玩的很好。那我觉得好玩。好了，同学，我们来突击检查一下各位的手机。传说吧。传说，你玩传说玩多久了？一年。有在爬段位吗？还是什么？有。你现在到哪里了？钻石吗？钻三。那你呢？我钻一。这是在一起的天数，算天数。对对对。那你们在一起几天？两。不能看哦。那么几天 ？Detail 的几天？快800。检查一下。应该。好了，798天，快800。哎呦，是真的有在记得哦。这个是无聊玩的。啊、哦，无聊玩的，神来也麻将，这两个你只能选一个，你要选哪一个？苍天。苍天那是什么东西？不是没有，这是自己经营的游戏，经营自己的队伍这样。那你留着 FB 的用意是？可能会敷衍家长。还有看看长辈。看看长辈。对。过是否安好这样。然后还有一些时事这样。可以让我看一下吗？好。哎、欸，为什么你用 Face ID？ 我可以解锁他的手机。其实我们两个，其实啊，没有啦。这个是那个韩团的那个，对不对？看他们直播嘛，对不对？對哦哟，偶像们 idol 直播就会马上出现在上面，对不对？这个要钱吗？基本上不用，可是有些频道是要购买。那你除了这个还有玩游戏吗？有啊，我打了传说。那你传说你是玩哪一个角色？我玩貂蝉比较丑。那你觉得你自己有跟貂蝉一样辣吗？有吧。哎呦，你的主页非常的可爱，请问他们是谁？我是粉，就是他们。你有下载 TikTok 吗？有啊。那你有没有喜欢我？有。那你追剧都是用 Netflix 吗？嗯。最近看了《王牌辩护人》，黄华姐来镜头看一下，谁不在家？不在家在发火的哦，外出死党，这什么狐群狗党？你为什么要叫你的朋友狐群狗党的 IG？ IG， 然后 YouTube。现在还有人会用 FB 哦？没有。你 FB， 那你留着干嘛？因为就是有时候还是要回应一下家长的部分。哦、FB 是老人在用。他说的。自己老公，可以看一下你的 Foodpanda 吗？可以。最近一次的订单。什么？烤肉烧烤。乱烤！来给大家看一下你的桌面。英文旅馆，英文旅馆，哦，你们的标志，哦，棒，爱笑哎，来 TikTok， 你有下来 TikTok 对不对？那你知不知道我是谁？知道。哦，我是谁？那没有。他刚刚讲的。全部软体里面最喜欢哪个软体 ？IG 啊，就是没事就滑一下这样。没事滑一下，没事滑一下这样。看限动啊，然后看别人 po 文这样。最喜欢的嘛 ，LINE 吧。LINE 最方便了，还是实用性最高。IG 哦，就是会看啦、啊，看一些。看妹子被发现之类的。就是这个 YouTube Music，、所以你很常听这个 YouTube Music 吗？因为我有买那个会员， Music, 哦，无广告，还是听一下好了。OK， YouTube， 哎，为什么我选 YouTube？ 因为还可以听，就是看 MV。听音乐、看影片，然后看 MV。好的，今天的访问到这边结束，告一段落咯。那其实之前就有人做出统计，最多人使用的呢还是通讯软体，像 IG、FB 之类的，其次才是游戏类的软体哦。那你手机里面是否有很有趣好玩软体呢？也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分享哦。YouTube Me Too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